终于等到雨停了，我们赶快把这些瓦做上。修缮这座建于乾隆54年的山西清代老宅，上个月北房正厅屋顶的扇贝层已全部磨制完成。现在雨过天晴，师傅们也抓紧开工，开始挖瓦砌筑正脊。师傅先了解了屋顶接触前瓦面和正脊的做法。做瓦之前要把这些保护棚拆了。如果先挖瓦再拆棚，会对挖好的瓦面造成大面积损坏，所以在挖瓦之前需要先拆除保护棚。上面的保护棚就拆了，感觉一下就亮堂了很多。接下来两位师傅先在脊背处确定好前后两坡交汇处的中心线。麦糠。这个时间强哥也不能闲着，继续和地面上的小工师傅一起准备后坡的做瓦泥。过去和泥是农村盖房、修院、盘炕等必不可少的工序，几乎每个壮劳力都干过这活。总听老话说，和大泥是农村4大类之首。现在强哥对此深有体会，一提和泥心里就发怵。弄不动了，弄不动了，这可比登山累多了。这种用黄土、白灰、麦秸和水混合而成的泥又黏又沉，搅和起来阻力极大，同时对腰、腿和胳膊的消耗也特别大。脚和袜子都磨烂了。强哥接下来几天的工作依然是作为人肉传送带，为师傅们上泥备瓦。师傅开始在几根不用泥和板瓦先做出正脊的底座，再将覆盖在板瓦上的泥抹平压实，一是为了与屋面的瓦座紧密衔接，更是为正脊的稳固奠定基础。挖点咱们拎的这些灰膏，大青灰。麻刀青灰在屋面瓦座中发挥着至关重要的作用，无论是铺设檐口的滴水，为屋面剪边，还是进行捉结加拢与砌筑正脊，都需要掺入麻刀的青灰，在白灰膏里加入炭黑粉，调成接近瓦面的青灰色，再少量多次的加入麻刀，这样不仅与瓦面的色泽更协调，保持整体视觉统一。麻刀的纤维更像是加了筋骨一样，增强青灰的附着力，从根本上防止灰缝开裂，提升屋面整体的防水性能和结构稳定性。上钩眼，你看这个小毛头多可爱。冲啊！上，开始上瓦。这些从屋顶上拆下来的老瓦，在重新铺回屋顶前，需要进行严格的审瓦，也就是对每一片瓦进行体检和分班。这一步绝非是一个可有可无的预备环节，因为晋南地区的干茬瓦屋面只用板瓦，不用盖瓦，也不漏水的精髓，就在于瓦与瓦之间的严密搭接。如果同一垄的瓦片规格不一，强行搭接后就会产生缝隙，成为雨水的入口，影响建筑的使用寿命。所以我们筛出残瓦后，用师傅自制的卡尺将瓦片按大小分好类。师傅按照屋面拆除前的原做法，先在边缘的薄篷板上反扣1垄板瓦，确定好边垄，再做3垄筒瓦和2垄仰合瓦来剪边，以突出屋面的边际线。又捡个瓶子啊，大黄。在师傅们做瓦的同时，强哥和朋友作为小工，不仅要为师傅源源不断的供泥，更需要提前将成堆的板瓦一一搬上屋顶。朋友在地面上不停地弯腰装瓦，一桶一桶向上传递。屋顶上，强哥步步接应，弯腰接瓦，转身摆放，动作循环往复，一桶又一桶，仅后坡一片就有将近5000块瓦。这一天下来，强哥在陡斜的屋面上来回奔走了近10000步。这种干茬瓦屋面的做法与仰合瓦屋面不同，干茬瓦只有一层板瓦，瓦垄间也不做灰梗，这其中藏着老祖宗的建造智慧，更考验师傅手中的真功夫。施工时需要3垄同时进行，这便是老匠人常说的2抬1，无需盖瓦，仅用规格一致的板瓦自下而上层层叠压，关键就在于每片板瓦的瓦质与相邻的瓦质都要相互搭接紧密，通过瓦与瓦之间的编织咬合，让屋面形成整体。这种严密的干茬结构使雨水只能沿瓦面顺畅导流，无法横向渗入，从而实现优异的防水性能。起风了，今天降温了，终于完成了后坡屋面的瓦瓦。开始上前坡了。上
上去是最累的事。这2天忽然出现了断崖式降温，白天最高气温都不到10度。我站在屋顶举着手机抓拍，在冷风中手已经冻得僵硬发抖，而强哥和师傅完全顾不得寒冷，干得热火朝天。冷不冷？冷了滴2口。谢谢你，我不冷。直接从夏天到冬天。你咋下来了？快递打电话了，给爷爷买的卡萨迪星云空调到了，赶紧安上去。最近降温太快，还没开始供暖，爷爷一个人独居，不舍得开电暖气，说不仅费电，取暖效果还不好，我就专门挑了这款空调，赶紧帮爷爷装上。爷爷年纪大了，一冷一热容易不舒服。这款空调风量大，制热效率高，开机没多久，整个屋子就暖得又快又均匀，特别省心。而且最近老下雨，屋里很潮。这款空调的智慧除湿能自己感知湿度，除湿的时候不过度降温，不会越吹越冷，让屋里保持干爽又舒服，特别方便。而且卡萨迪星云空调内外机17个零部件都是全铜，耐腐蚀耐用，久用不易老化故障，品质有保障。担心这2天的天气可能会下雨，师傅们抓紧为前坡做瓦。2位瓦匠师傅，4个小工，4天多的时间，终于将前后坡的瓦全部挖好。接下来师傅要开始砌筑正基了。我们装10个草包，等会儿准备做防积用，放到瓦上，防止瓦踩烂。准备上防积。师傅先在几步砌上一排砖块打底找平，同时压住2坡瓦的接缝处，接着在前后各包砌一排铜瓦，形成圆弧状的当沟。铜瓦之上再平整的铺设一层旺砖。这房脊上原先的几筒还有几座，再给它安上。这些几筒几座已经守护了老宅2个多世纪，历经风雨洗礼，愈发沉静厚重，而上边也早已布满了斑驳的苔藓。但这可不是脏，而是时光留下的印记。如今我们将它们重新安放回屋脊之巅，继续履行守护老宅的使命。在几座之上再铺设一层旺砖来承托几筒。哎呀，下来了。上几筒喽！在砌筑几筒前，需要先将2端的旺寿安放端正。之前在拆除屋顶瓦面时，我们惊喜地发现了在动荡年代被损坏的寿头。强哥根据旺寿内部空间，用砖打磨了一对合适的销子，安插在断开处来连接头与身体，再用云石胶将它们牢牢粘紧。不稳了，粘不住。这个寿头在房顶上静静地待了几十年，我们现在把它安好归位。添点泥，更结实。师傅也小心翼翼地将旺寿安放端正。正了吗？正。好了，正正的。威武霸气。第6天，这房脊马上就做好了。上房基。师傅们将几筒一节挨一节的砌好，这每一节几筒都是独立的个体，可当它们紧密相连，竟产生了超越个体的韵律。这不是简单的重复，而是一种连绵不绝的延续，带给人生生不息的力量，让我们不得不叹服这份藏在砖瓦间的东方智慧，用有限的单元构筑出无限的生趣。为了使几筒更稳固，师傅在几筒里填入一些黄泥和瓦片。最后，师傅用铜瓦和青灰将几筒封严，防止雨水渗入。假如准备合口了啊，放鞭放炮。好嘞。正脊是屋顶的脊梁，砌筑好正脊，便为房屋注入了魂魄，瞬间显得大气而挺拔。合口了。顺利地完成了正厅屋面的修缮。我们遵循传统习俗，怀着对努力成果的庆祝和肯定，进行了简单的仪式。此时，我站在院子里，看着曾经荒废的老宅在我们的手里慢慢焕发生机，心里的喜悦无以言表。
修缮这座有着236年历史的山西清代老宅。前些天我们完成了北房正厅屋面的瓦座，砌筑好了正脊。然而由于长期风雨侵蚀，北房后檐下的夯土墙表面粉化，下角也因雨水渗透不断向内掏蚀凹进，对上部夯土的稳定性构成威胁，急需采取加固和保护措施。将墙面阴湿后，师傅将疏松的粉化层刮掉，并找平墙面为重新抹灰做好准备。这后檐柱原被包覆在土墙内，幸运的是它的柱脚离地较高，并且立于夯土之上，所以没有腐烂，依然稳固。我们只需按原样重新包砌就好。师傅用砖和泥将柱子边的空隙填实，并与墙面齐平，保护柱子的同时，还可以保证它的透气性。接下来又是强哥最害怕的活麦秸泥。抹墙需要使用大量的麦秸泥，为了确保磨好的墙面不开裂，麦秸一定要多加，因为麦秸纤维长且柔韧，具有很强的抗拉能力。将它们均匀地分布在泥浆中，交织成网，可以有效地避免墙面开裂脱落，让土层结合更牢固。眼看强哥他们和的泥要供不上师傅用了，我的公公如及时雨般赶来帮忙，这让强哥轻松了不少。真是家有一老如有一宝，父母健健康康的，真是我们做子女的福气。婆婆帮我们照顾着孩子，公公也总能在我们需要的时候尽心尽力的搭把手。现在父母身体还健康，可看着他们鬓角的白发越来越多，我们心里也会忍不住担忧三高这种慢性病问题。所以我们琢磨给父母上个保险，想找个投保条件宽松、保额还不低的。像这个好医保中老年长期医疗，大部分有高血压结节的老人也能投保。加选先进保障还能覆盖医保外的进口好药，像 CAR-T 抗癌针、脑梗用的阿替普酶都是100%比例报销，以及肺癌、胃癌这类去3甲医院特需病房治疗也是零免赔额，而且可以终身保证续保，反复理赔多次也不会断保，相当于老人家晚年医疗费都有兜底了。有了它，我和强哥心里都踏实不少。磨好第一层的麦秸泥，打底找平，紧接着师傅开始处理夯土墙的下角。夯土墙坚固、隔热、吸湿，但它有一个致命的弱点，怕水。尤其下雨时，靠近地面的墙角最容易受到雨水的直接溅扫。师傅先在土墙的下端掏出约半砖厚、1米高的孔来，强哥将炼好的白灰膏搅打均匀，为师傅砌墙裙做准备。为后檐墙砌墙裙，就好比是人脚上穿了一双坚固的防水靴子，防止了墙基的潮解和粉化，也就从根源上保障了上部墙体和整体建筑的结构安全。砌好墙裙，为上边墙面磨制的麦秸泥层也蒸发着半干不干的黄金状态，正好可以继续进行第2层麦糠泥的抹制。筛除黄土中的料浆石后，加入大量的麦糠和适量的白灰，混合成麦糠泥，用麦秸泥打底，麦糠泥罩面，就像是一层皮肤，拉紧了内部的肌肉。它综合了2种材料的优势，用麦秸保证整体的强度和抗裂性，再用麦糠实现表面的光洁和密闭性。古人以这样随处可见的朴素材料，却达到了功能与美观的完美统一，成就了历久弥坚的营造智慧。90后夫妻修缮237年历史的山西清代大院，这年终于过完了，天也暖和了，咱们赶快开工干活。接下来咱们就该收拾这屋里边了，咱们用白灰和棉花把这墙抹一遍，还是原来的老工艺。完了以后，咱们去古玩市场进点老家具啊、老屏风放到这里，这就有味道了。我期待那一刻。好，拿回来了。用白灰加棉花为土墙面抹灰罩面，是老祖宗传下的老手艺。这样做出的墙面不仅环保，也能让墙体自在呼吸。这需要用到大量的白灰膏，强哥又拉回一车生石灰块，准备用古法来炼制灰膏。先浇点水，让石灰块粉一下。第一步就是要将这些石灰块消解。来，我用石灰给你烧几个鸡蛋吃。那好熟吗？好熟，而且还好吃。等这个石灰粉了，这鸡蛋就熟了。拿砖头记住它的位置，怕找不见了呗。对，开始反应了。生石灰遇水反应时会释放出巨大的热量，这个过程我们要格外小心，防止被烫伤。来，我们扒开看看鸡蛋熟了没啊？看这灰还滚着呢，你看。熟了，应该熟了，咱试一个。哟，烤黄了，你看到没？来，你先吃。味道和普通鸡蛋一样吗？比那个香。真的假的？来，我尝一口。真的吗？又好吃啊！哎呦不！哎呀，看你造的这满身灰。你还不是吗？跟着我整天在工地上风吹日晒，搬砖扶底。你看你的脸刚开春没几天，这晒得都发干了。
这新闻都多了。马上3八女神节了，我专门给你挑选的欧莱雅护肤礼盒，不是有宝石，还有你能用到的水杯和裤子。现在抖音商城3八好物节领券立享好价，至高立省340元，券后省了大几百。这么划算，在抖音商城买的吧？点商城到3八好物节或点评论区就有机会领券入同款。另外，右上角搜索3八女神节好礼，有机会1分钱抽1加手机呢。还要吗？再来。等这堆石灰块全部酥裂化为粉末，再放入沥灰池里，与大量的水充分搅拌成灰浆，再通过滤网拦住未烧透的石灰石残渣后，流入位置稍低的沉淀池里。这开春的天气像娃娃脸似的，说变就变。这几天桃花都开了，没想到又下来一场雪。你看这雪越下越大，要是你去暖和一回吧，屋里在烧着炉子呢，可暖和了。立马了，咱俩一起回屋暖和。我这媳妇跟着我也不成这媳妇了，搬砖和你搅灰啥都干。只要咱俩在一起，有点没点没关系。在修缮老宅的路上，我和强哥不仅是灵魂相契的情感伴侣，更像是并肩作战的战友。只要心往一处想，劲往一处使，无惧风雪，再大的困难也能克服。哇，这雪下得这么大，来老婆五一去吧。正月里来是新年，赶着那猪羊出了家门。好，猪羊走到哪里去？走，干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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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从一块块坚硬的石头到可以抹灰砌墙的白灰膏，仅凭几道简单的工序就能获得历久弥坚的建筑材料。这不禁令我们对古代匠人那份源于自然、贵于实用的营造智慧心生敬意。这灰池子也流满了，等它沉淀沉淀，我们现在准备棉花，然后把它和灰和到一块糊墙。新的一年，期待老宅的修缮工作能有更大的进展。对，感谢大家的陪伴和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哎呦，哎呀，大伙，你哪灌北呢嘛？啊，在屋里下雪也不出去啊？他也知道屋里暖和。真的。